你好，你今天过得好吗？今天我会带你体验一个大自然的活动，希望你的今天过得更好，更放松。这个活动的名称是声音地图。现在，我想邀请你寻找一个觉得舒服以及安全的地方。在这个地方，你可以站着或是坐着，甚至舒服的话，你可以选择躺着。请你与其他的人保持一定的距离，维持自己一个舒服的空间。请问你准备好了吗？一会我会邀请你尝试闭上眼睛，将注意力集中在听觉上面，专心地聆听大自然的声音。时间大概是2分钟。假如你在闭上眼睛的时候听到一种大自然的声音，你就举起一只手指。如果你听到第2种，你就举起第2只手指。现在，如果你准备好的话，我请你慢慢地闭上眼睛。声音地图即将开始。3、2、1。